always on my mind, all day, just all the time. You're everything to me, brightest star to let me see. You touch me in my dreams, we kiss in every scene. I pray to be with you through rain and shiny days. Hi, surprise. Happy birthday, Mama.记得在八年前我们第一次在杏林峰见面，你给我感觉就是很活泼很可爱，和你一起很舒服。接着我就用了差不多一年的时间追到你，之后我们就一起去了新加坡，开始了我们新的生活。在新加坡这五年里面，我们一起经历了很多风风雨雨，有很多开心的，也有很多不开心的。我很感激一路以来无论发生什么事，我的工作、我的生活或者是我的比赛，你都在我身边不断地鼓励我、支持我，令到我可以进步完成每一件事。大概三年前，我和朋友一起来到 JB 创业，来到不惜辛辛苦苦早出晚归地来回两边工作，就是为了不再增加我的负累。差不多到我公司完成了，开始面对人手上面的问题了，你都愿意放弃你自己的事业来到我公司帮我渡过一些难关。在今天你生日这个这么特别的日子，我希望在所有人面前许下我对你的承诺，以后无论发生什么事都好，我都希望我可以在你身边照顾你、支持你和爱护你。阿妈，我爱你，你嫁给我吧。